近来黄明昊在明星大侦探 NZND 顶牛演唱会舞台上，中分发型搭配酒红色短款亮面外套 look， 亮眼帅气，结合宇宙星空主题舞台，氛围唯美静谧。可以看到黄明昊身穿酒红色亮面外套，帅气亮眼，光是看服装就知道这次黄明昊是要放大招了。黄明昊一身酒红皮衣造型显得洋气喜庆十足，这么一看还真有点过年的感觉吧。酒红色皮夹克与个性内搭的组合搭配了，红色本就属于吸睛热情喜庆的颜色，加上舞台的渲染，自然也就成了那个最亮的仔了。搭配黑色裤子，让整体造型显得非常精神利落。酒红色皮衣是短款的设计，港风味十足。黄明昊2002年出生，如今也仅有18岁，于2018年4月6日在偶像竞演养成类真人秀《偶像练习生》总决赛中获得第4名，成为 9% 的成员正式出道。近年来，黄明昊资源越来越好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《时尚风向标》。